机器吗？对吧？老是来，带着说一废话。再吃。让人过路，把花生抓来，花生儿，花生米儿，干花生米儿啊、你也想着看我？哎呀，干我是吧？来干他了！那家伙，皮得很呢。拉死了，拉了。那我不怕。让他拉。你又咬我手干啥呢？你待会儿，你吼他，他咬我手一口，那无所谓。这什么皮子？野生猕猴。这么大。快点吃。